为什么你的霍尔摇杆打不过探魔摇杆？原因可能在这里，探魔摇杆触发辅瞄的牵引效果，而你的霍尔摇杆没有辅助瞄准。其实霍尔摇杆不背这个锅，这是 Apex 游戏机制和硬件死区设置的问题。绝大多数 FPS 手柄游戏辅助瞄准都带有牵引效果，而在 Apex 里，想要触发辅助瞄准的牵引，必须满足2个条件：一、准心保持在辅助范围内，俗称辅瞄泡泡，出了范围没有牵引，距离太远也没有。2. Apex 游戏引擎需要检测到你的摇杆有持续的微小输入，这个持续的微小输入可以通过左摇杆左右移动人物来手动触发辅瞄，也可以持续推右摇杆触发，还有最重要的是通过摇杆的漂移自动触发。听起来反常识，探魔摇杆在 Apex 里能吃到辅瞄，恰恰是因为它的物理缺陷。探魔摇杆回中不完美，只要在 Apex 里的死区设置为0，天生就带一点稳定持续的物理漂移，这个微小信号反而恰好持续触发 Apex 的辅瞄牵引。而霍尔摇杆呢，它太完美了，霍尔电池回中后的信号波动极小，游戏引擎一看，这是电路噪音，我来助你屏蔽掉。结果就是你的摇杆确实几乎不飘了，但你的自动辅瞄直接就被 Apex 吃了。当然，不同游戏的底层逻辑不一样。其实我玩的更多的是 The Finals， 游戏内设置死区为0，中心死区设有输入过滤，因此探魔摇杆和霍尔摇杆都不会发生漂移，但照样能吃到自动牵引。而在 Apex 里，霍尔摇杆就要上点特殊手段了。我分享一个我实测摸索出来，听起来反常识，但是非常管用的反向操作，在硬件设置里去加大你霍尔摇杆的中心死区。以我手里这把 Hex Gaming 的 PS 改装霍尔摇杆手柄为例，一开始中心死区初始设定在 0.00392 的极小值， Apex 里设为0死区，看到有非常微小的漂移，但不足以让 Apex 自动牵引。当我手动加大中心死区到 0.019 甚至是 0.027 的时候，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，它完美触发了 Apex 自动牵引。游戏引擎现在觉得你的输入有效，这个自动牵引是你的了。这本质上利用了修改硬件死区产生的算法偏移，人为的制造了一个假探魔摇杆。原本回中几乎为0的信号，现在变成了一个持续大约 0.02 的微小信号输出。现在你就能愉快的用到手柄辅瞄的功能了。原本磕磕巴巴的跟枪，现在也变得丝滑无比。到这儿还没完，你留意到了死区 0.027 设置的漂移方向是向右，这让你向右跟枪更丝滑，但左推摇杆会有轻微的对抗力。于是一个新的想法产生了，我能不能自己调教死区，让它固定向下漂移？有的兄弟，有的，只要发挥一下想象力，把死区拆开设置， X 轴保留初始的 0.00392， 把 Y 轴加大到 0.035， 会发生什么呢？没错，不仅吃到自动牵引，还得到了一个基本只向下漂移的方向。这下不管你左右推摇杆毫无阻力，甚至因为向下的漂移还顺带帮你压枪了。这里提一嘴，探魔摇杆的0死区漂移是真的物理漂移，所以漂移的方向基本跟随你最后一次操作的。而霍尔摇杆的漂移是人为的硬件设置，所以你可以自己调教。最后我从个人玩家的视角来说霍尔和探魔的使用感受。霍尔和探魔的最大区别是阻尼感，探魔摇杆内部有金属电刷和探魔的物理摩擦，这种细微的物理摩擦力能提供一种微妙的控制感，相信我 FPS 老玩家一定能感受到。探魔的另一个优点是出厂手感统一，拿到手所有游戏一视同仁，省得折腾，而你只要多备一瓶 WD-40就行，不漂移是不可能的，这辈子都不可能。探魔的漂移可不是这种非常温柔的漂移，而是乱抖动、乱跳，无法正常使用的漂移。而霍尔摇杆就省心了，要是只谈参数和寿命的话，它各方面都更好，只是缺乏了物理摩擦，需要你自己亲自尝试适应。也可以选择 PS 改装的霍尔手柄，这样既能保留 DualSense 手柄的所有特性，还有4个备件。总结一下，探魔重手感，霍尔重寿命。如果条件允许，双持其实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如果是你会怎么选呢？
欢迎评论区告诉我。我是 King， 想要分享有趣高质量的游戏、数码和科技内容，喜欢的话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